跟你说啊，走，来我来，我来。你怎么样？还好。哎，让胖爷我在这撒泡野尿，哎，撒泡尿，哎呦，孙子！这是谁呀？这谁呀？糖糖！哎呦啊，糖糖！哎呦呦，糖糖！哎呀哎呀！好久不见呀！啊，我看看。哎呦，这么大一包啊！来，糖！哎呦！老大，说吧，来干嘛来了？啊？听说你们重启锣鼓另开张了，那得算我一份吧？别胡说八道啊！我们已经从良了。哎呦，您从良了？您摸摸自己心口想想，还有廉耻吗？我这暴脾气！哎，斯文人，咱们是斯文人。糖糖，哎，我们聊点斯文的啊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会儿到这来，不是来偷东西的，所以下边东西我们不能拿，你也不能拿，听明白没有？啊？哎呀，糖糖，你着实不急呀，你慢点。哎。哟，哎呦喂，这是个好东西。嘿。哎，别乱碰啊！啊！糖糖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啊，这里只是他们杨家的外间，另外一间呀，有一口汉代的棺材。哎，我说你怎么不长心眼儿啊？把咱们的秘密都说了。我没跟他说那儿有一洞。你不了解真爷呀？哪儿呢？你怎么敢跟糖糖说这儿有一洞呢？糖糖他就爱钻洞，你看已经钻进去了吧？糖糖，哎呦，糖糖，你在这儿呢。那边墙是一道反门，可我不知道怎么打开。你闻见的是钱味儿吗？啊！您钻是不钻呀？我这儿也胡来呢。我钻还不行吗？抢回人情啊！因为谢谢胖爷。小哥，以后我去哪儿都得把你别裤腰带。好，哎，好，什么你就好啊？他裤腰带勒那么紧，你也不怕把你给勒死？人愿意，你管着谁愿意？哎，你们怎么能一点道义都不讲啊？井底的青铜片已经生锈了，这口井发出的声音已经无法辨认。哎，只能看不能摸啊！我操！那杨大广一直在听雷，他们家藏宝洞里还有这个汉代的听雷装置，这说明听雷这件事情啊，在历史上已经非常的悠久了。小哥，你记忆当中你有听说过吗？反正不管怎么说，能用这件东西来陪葬的，这一定是个大人物。能会是谁呢？我知道他是谁。哎，他知道了，走，听听去。谁呀？就是。你知道什么了？各位，如果我猜的不错的话，这壁画上其实讲述的是一个非常奇怪王的故事。这王在历史上没有记载，可是，在民间传说中，他是唯一与雷有关的王。
你们猜他是谁呀？哈姆雷特，别打岔，他胡诌。糖糖，我警告你啊，你说就好好说，别给我装神弄鬼的，说是人话。小三爷啊，我真不是胡说八道。您看，在西海柱啊《方士传》中有那么个传说，说是在汉朝时期，有一群方士望海而坐，这时候海边突然出现了海市蜃楼。虽然景象比较模糊，可是方士们还是决定划一艘船去一探究竟。你还别说，还真让他们发现了一个古国，那就是南海落云国。南海落云国的国君就是南海王，其国人长着7只耳朵，据说可以听懂雷公的话，所以就知道了好多上天的秘密。哎呦，南海王一生痴迷听雷，相信听雷可以与上天沟通，并且能实现心中所愿，就追着雷到处跑，到处听雷。所以，我刚才看着棺椁的形制，可以肯定他就是南海王。种种迹象，044就是南海王地宫的考古工程。那次考古之后，杨大广开始了持续10几年的听雷活动，到处收集雷声。雷声里到底有什么信息，让他那么着迷？不管怎么说，这件事情就算是私吞文物，应该和金钱没有关系，而是因为听雷。你这故事讲的还挺来劲的啊！哎，这事儿，小哥，哎，小哥，你下去了？下面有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小哥，你看到什么了？百越蛇冢，南海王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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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南海落云，我猜对了，我猜对了。百越蛇冢，南海王之。罢了，就是他。怎么还动手动脚的呢？别说胖子，让他接着说。